妈，你又闹这个干啥呢？这是那些药啥子？啥药嘛？按摩洗脸的，多少钱这些药？大概100多。就是几袋的就100多。我这点多少钱？80多。哎，那几十味呢？现在就味了。哪个猪咳嗽着？啊，就花6400买那个重工猪。咦，那咱能咳嗽感冒了是？这天你给温盆上是还冷。这就有点不要紧。早就咳嗽着。大家看，就是这个种公猪在咳嗽。咱们听一会儿，看到底咳嗽着不？我也不知道到底咳嗽没。大家看最近这个猪长大没？也没长多少。主要现在喂的都是种公猪的饲料，长起来太慢了。这个花了6400，还是挺贵的，所以说要抓紧时间治好，不要让小毛病酿成大祸。药拌好了，咋个干喂着？掺到饲料里面就是。这个精的饲料。谁那能吃进去？你药直接掺到这里面。咳嗽我看着多长时间咳一次？不太厉害。这种直接干喂啊，这就省事儿多了，药直接掺到这里面。希望它赶快好起来啊！拜拜。